因为我们这个牛牛它是我们全城最有名的牛，因为它产奶量非常大，所以我们叫它蒙牛。你看它现在吧，心情不是特别好，心情不好，不开心是吧？对，要不你为它舞一下，舞一曲呢？哎呦，您家牛要求那么高呢，它下奶。我的红颜红尘红粉泪，笑看一世百媚生，痴心人儿为了谁，两个要挤奶，赚了钱去执行任务，梦一醉让我挤奶，挤了奶你跟我是一辈儿。要不这样，来来来，你来试一下，看你能不能挤出来，就知道他开不开心了。不是，我们的小母牛很纯真的。你要把，哎，你看这样的话，我们的母牛就会很舒服，它就出奶量会非常的大。你看，你看，哎，你看，哎呦，特别好，特别好。咚大，咚大，咚咚大，咚咚大，咚哒哒，咚咚咚咚哒。你看，我说我们的小母牛非常喜欢你吧。我看你那么辛苦，又弹琴又跳舞的，来。有钱是吧？拿好。我去。